再度与杨丞琳打造全新的春夏服饰系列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光泽感。V 领的美配造型非常漂亮，用高弹的运动布料做成，这个一定要买给老公或男友的。这个款式，我觉得你现在就不用犹豫了，赶快设好闹钟，一定要来购买。代言人杨丞琳一起共同打造全新的春夏服饰系列 Morio， 会在8月24号早上10点准时在 Power 的官网贩售，大家一定要准时来逛街哦。其实2020在一整个世界其实都好像被按了暂停键一样，很多事情都发生了变化，但是在这个时刻里面，我觉得让我们其实也静下心来看看我们自己其实需要的是什么，然后跟重新看看自己的内心想要的东西，或者重新思考一下自己的不同的人生的步调，然后大家也在缓慢的步调中开始思考自己的未来方向跟人生方向，然后我们把这些元素全部加进去我们最新的服饰概念，然后产生了 Morio 这个概念。然后相信大家已经大概知道说是一些就是比较关于很 real 很自己很真实的生活态度跟比较自我内心里面的一些想法，很 real 的人，很 real 的感受，很 real 的穿搭。服装系列其实也运用了比较简单的风格，比较个性的剪裁，然后加上一些运动元素，然后让整个 Morio 的态度更加的明确，也运用了跟丞琳英文同名的 Rainy，做了一个就是石英灰的这个 Rainy Day 的这个灰色调，其实很符合2020今年的整体色调，就是整个生活的态度其实都有一点点的灰色，但是在这个灰色里面我们又带出了一些和谐的生活态度在里面，这样带有一点中性灰色调，也有推出一些就是男女都可以穿的中性款式，我觉得跟丞琳的就是有点小男孩的气息其实有一点点相关，然后所以我们就是把这些特质都加入了全部的服装系列里面，然后一起勾勒出 Morio 的概念，那我们就一起看下去吧。那我身上这件 Morio T 我要搭的是这件缎面裙，我来介绍给大家看，它的材质是这种微微的缎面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光泽感，它的布料超好的，而且它也不易皱，就是你穿上去坐着久坐都不会觉得就是在起来的时候它会有皱褶感。它的长度其实我158公分，其实已经到我小腿的一半了。然后这个腰头呢，它是做比较宽板一点点的，我觉得它就是可以包覆住你的腰，然后它正面是做这样平的，然后它的背面呢，它是做有松紧带的，有松紧带就是对原生身材任何身体都非常的友善款。然后这个款式呢，因为它在这边前面有做这种腰下的修饰线，所以你会看起来就是小腹其实不会到很明显哦，就是我觉得它算是会修饰的款式。它的侧面开叉这边给大家看是长这个样子的，它的收边也做得非常的漂亮，所以它在它的裙摆上面其实是非常的漂亮，它是非常顺的，然后穿起来我觉得版型是非常的好看的。然后它除了我身上的洛梨绿之外呢，它还有这个浅蓝色、灰蓝色跟更深一点点，这个蓝超有质感的，这边看得出来它的美吗？就是会感觉很高级的感觉，这个蓝色就是很有气质。然后当然一定还有最显瘦的黑色哦，就这几个颜色可以让大家选择，接下来呢，我要介绍我身上这个超有质感的西装套装，它的布料它其实是这种就是有点点稍微厚挺一点点的布料，但是它是轻薄型的，它在夏天现在这个季节我觉得它是穿得住的。然后它一样还有出了一款裙子，然后一整套买起来搭起来我觉得都非常的好看，像我一样搭一件 bra top 就可以了。然后我来介绍一下这件西装外套，你们看一下它的袖型呢，是做这种就是有点蓬蓬圆弧的袖子形状，跟一般直的不太一样，它就有修饰你手臂的线条，在这边圆弧，然后下摆它也是做这种圆弧的设计，下摆这边，然后有做这种假两件的样子，这个是假两件，我觉得它是很有造型的这边，然后你也可以看，你也可以扣这边，扣起来变成这个样子，或者是你扣里面，这边里面有个暗扣，
所以你其实也可以扣里面，非常好搭配的一件西装外套。然后在它的版型上面呢，这边有做了一点点小垫肩，它可以修饰你的肩型。之外呢，其实它整体的话，我觉得它是衣长是已经超过你的屁股了。然后我觉得长版的西装外套穿起来就是非常的修身，非常的显瘦。其实口袋上面这边有做的西装的口袋，然后在内里也有这种小暗袋哦。这边内里有暗袋的设计，大家都不用担心说它的厚薄度会不会太厚，不适合现在的天气，我觉得不会，在冷气房还是都 OK 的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的颜色，总共有四个颜色，有我身上这个我觉得最经典的蓝色，这个蓝我觉得非常的美。这个蓝色要该怎么形容它嘞？非常有气质，有质感的，就看起来很像那种国际精品的布料的颜色，你买回去就知道了。对，然后它的扣子也配得非常漂亮，它的蓝色的扣子配的是这种，这里就是有点带有有点灰色调，很像石头的颜色，大理石的颜色。然后再给大家看另外三个颜色，有我手上这个奶油色，扣子也是奶油色的哦，奶油色的琥珀扣。再来是黄色，黄色也很漂亮，黄色就是其实陈琳心上有穿，它的扣子也是配奶油色的。然后再来是黑色，黑色其实就是基本的，那它的扣子我们就是选择比较深灰色的，对，颜色都不太一样哦，那大家可以自己选择。它的裙子我也要来介绍一下，它的布料是一样的，所以它穿起来就是其实就是很修身，因为这块布料我觉得真的非常的棒，连我穿起来原生穿起来我都觉得它非常的修饰。可以大家看一下奶油色，来你们来看一下它，它的长度一样是穿到小腿的地方，遮住你最胖的小腿肚，然后它在这边是做平面的，然后后面一样有做非常友善的就是松紧带的腰头设计哦。然后你看它也是完全不易皱的材质，只要你烫买回去烫过一次之后，它其实就不太容易会皱了，就是它会长得非常的好，非常的顺。然后这个扣子从这边开始全部一整排都是可以开扣的，到这里如果你想要正式一点你就全部扣起来，但是如果你今天想要穿的稍微微拉一点的话，你就开个两颗扣子，然后你走路的时候它就会露出你的小腿，然后就非常的漂亮，跟刚刚那款缎面完全是不同感受的裙子。刚刚那件是非常女生，然后这件我觉得它又多了一点点时髦感觉，就是比较可以有穿出个性的样子在里面哦。刚刚一开始有说到我们这次加入了一些运动元素，那运动元素我们总共加在了 bra top 上面，这次总共推出了四款 bra top， 全部都是厚垫型的。然后先来介绍两款我们最常有的棉质的休闲 bra top， 总共有两个款式，等一下我来一一介绍给大家看。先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我身上这一款一样是全 U 领的设计，然后背面是 V 领的美背造型，看得到吗？是这个V 领的美背造型非常漂亮，而且这个款式是你也可以穿内衣上去，不会露出内衣肩带的，我觉得非常的贴心哎。然后它一样是有厚垫的设计在里面哦。然后就像我这样穿着起来，我现在穿的就是是 S 号，然后它就是其实有看得出来胸型非常的明显嘛，非常的有胸，就是有料的感觉。就是如果你非常想要有包覆性的话，我也非常推荐这个款式。然后再来介绍另外一款，就是也是棉质的，拿这样给大家看好了。这款棉质就是陈琳穿的三角胸垫的，它是做这种运动型的。那它运动型的布料之外，它的胸垫也都是做可拆式的，然后肩带是可以调整的，这边的肩带是有弹性的。然后一样是下摆在下胸围的地方做了品牌的织带，给大家看一下细节。这个品牌织带都有做配色，对。然后它的背面其实我觉得它也算是美胸的款式，它是做平的。你现在看起来它是这样皱皱，可是它穿起来其实会撑起来就非常的漂亮，所以就非常推荐大家这个两款式，看你喜欢平的或者喜欢 V 领的都可以哦。然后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用高弹的运动布料做成的 bra top。然后这两款呢，它其实也都是上薄下厚一片式的胸垫。我先来介绍这一款有织带的，它在这边给大家细看它的这个织带跟刚刚不太一样，这款是细的织带，然后它一样非常的有弹性，穿着起来非常的舒服。在这个版型上面呢，它上前片是做的比较宽一点点，然后后片做的稍微的窄一点点，它也是可以算是美背的造型款式哦。然后我自己是非常喜欢穿
平口的 bra top， 因为我觉得蛮压胸的。大胸女孩想要看起来平胸一点点，我推荐这件款式。对，但是如果是小胸女孩也不用担心，因为它这个是厚垫型的，穿上去就是会有胸型非常完美的呈现。嗯，再来呢，这一款也就是方领的，刚刚介绍的有 U 领、有 V 领，然后还有平口的，然后现在介绍是方领。这个方领我觉得它非常的漂亮，在这边胸线还有特意做了一个剪裁。然后下摆这边呢，它也做一个宽版的，就是不会让你的胸垫乱跑，然后穿起来会非常的包覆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后面的细节，其实才是重点。这个是一个超美的扭结，好像可以这样给大家看，有看得出来吗？这个扭结穿上去的时候，你的背会看起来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修饰，而且大家会觉得说，哇，这个人怎么这个款式看起来非常的贵？这个扭结我们当时调整了很多次，就是在想说怎么样扭结穿起来会比较顺比较漂亮，做出来了，非常的成功，我觉得非常建议大家可以买，因为它的肩带后面是整个是细的。其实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高弹的运动布料，它的弹性是非常的好，细看一下它是外表有一点点稍微就是磨毛感的这边，然后它是弹力非常好，因为运动布料其实就是希望可以包覆，然后又有吸湿排汗的效果，非常的推荐大家可以去运动的时候选择穿着。刚刚介绍了那么多 bra T， 然后当然一定要有内裤咯。这次推出了品牌织带的内裤，它一样也是全棉材质，而且很贴心的是这个是两路一组，就是有分尺寸 SML， 是一次两路组哦，你就只要选择想要灰色的 S 号，然后你就买了就会得到两件内裤哦。这次也是任何的 bra top 都可以搭配到这一组内裤的。它的特色呢，除了这个品牌织带超有弹性很包覆之外呢，它的这个小欧美的开叉设计可以拉长腿型，然后它是做中腰的设计，所以不用担心太低腰腰部的肉会跑出来哦。然后它总共有五个颜色，有我手上这个灰色、奶油色，然后蓝色，最后黑色就是最百搭的颜色，所以每一个颜色我觉得都非常好选择。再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正面跟背面，我换了第三套，这一套我觉得称为它是就是最显瘦的穿搭，然后最舒适的，我觉得这套其实也就是最 real 的穿搭，因为它的全部的我上下身全部都是台湾制造棉质的商品。我近看给大家看，我这件短版上衣呢，它是这样子宽松版型，它这个布料是有点点蓬蓬的，所以你穿起来的时候完全不贴肉。我非常推荐原生的女孩可以购买这件，因为它穿起来就是你不会显壮，你的肩膀好像看起来更修身，然后侧面也不会是壮。没有吗？应该很壮。对，然后这个款式它很可爱，是它这边脖子这边还有这个小印花，就是有点小个性感觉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总共有三个颜色，有我身上的白色，然后跟这个绿洛里绿，然后跟黑色，然后每个字都是像绿色跟白色是印黑色的字小标语，然后黑色的话就是印白色的小标语在上面。那给大家看绿色就可以看到说它的蓬度，就是布料的蓬度是这种就是有点厚度的，它跟全棉的材质美国棉材质又不太一样，它穿起来就是更不贴身。我觉得它非常好看的是它这边显瘦的袖子，就是它刚好遮到你手肘的地方，然后你看起来就是好像手会看起来非常的细长，而且它这边有一个小细节的设计哦，这边有一个 Morio 陈宇陈琳的织标给大家看，给大家看黑色的是不是很有质感，两个 RR 在上面，就你要称呼它是 Rainy 也可以，或者 Real 也可以，都可以，就是你自己可以自己设定。对，然后它这个材质它里面是做贴布袖的设计在上面，就在你的左袖子的这边，就是拍照它好像也可以成为自拍款。好，那我里面搭配的其实就是刚刚穿的 bra T，这件就是可以露一点点织带，比如说你伸起来的时候，就是有点小辣的感觉。然后裤子呢，就是这周我觉得必买的美图瘦瘦裤，已经有一系列裤，不然大家应该都已经
知道了，因为它有非常非常便宜的价格，它一件只要490元，是不是一定要购买？而且这件它的材质非常好，它是用台湾的就是厚纺的棉质去做的，穿起来非常的舒适，然后它其实也不会说很贴身的设计，然后你就依照自己平常买的下身尺寸去购买就可以了。它这个布料其实就是适合做下身的裤装的布料，然后穿起来非常的舒服，不会到很闷热的感觉。然后夏天我觉得这是一年四季都可以穿的。然后在版型上面，我们也做了非常包覆的版型，在这个腰围的上面是做超高腰包覆的，就是你整个肚子，我要示范一下。就是你看它可以拉超宽的，然后像我这边有小肚子，它其实就可以整个包覆住，超舒服的。然后在裤口的地方呢，也有做小开叉的设计。这边它做的是西装叉，非常有质感的西装叉哦。这边不是一般的开叉，这个款式我觉得你现在就不用犹豫了，赶快设好闹钟，一定要来购买。都是可以互相共穿的，然后版型也都不挑人的。然后像我身上这一款，我搭的是比较休闲一点点，比刚刚那一套再合身一点点。那来讲一下这个上身，这个上身它一样是这种坑条螺纹有弹性的布料，版型就是非常显瘦修身的基本款式，它是可以当上衣也可以当小外套。像我其实就把它当作小外套一样，我把扣子下面全部打开，露一点点就是小肚子，好像看起来会稍微比例好一点，比较显瘦。然后里面穿着的其实也是刚刚介绍的 bra top 的其中一款，就是 V 领设计的那一款。然后在这边的开翘，它原本如果你不打开，就是这样 V 领这种感觉的，对。然后我把它开一个，我觉得看起来会更瘦一点点。然后我身上穿的是蓝色，我觉得配上灰深灰色的裤子是很好看，直接配一双小白鞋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这个上衣呢，总共有四个颜色，就我身上的蓝色之外呢，还有灰色、黑色跟白色。大家有看到这次的织标非常的美吗？然后这几个颜色的话，一样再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细节坑条，看起来就是是不是感觉非常舒服有弹性呢？然后这个上衣它是比较合身一点的款式，所以你也可以照正常的尺寸选择就好了。那如果你想把它当做小外套的话，你也可以再买大一码来当做比较宽松的小外套也 OK。 那我要来介绍我这件裤子，我觉得跟刚刚那件有得比，我觉得这两件都要够，而且这个款式是企划认证小织女一定要买的，因为这个是小织女也可以穿的西装宽裤，而且很好看，我觉得非常时髦，是它这边在裤腰头地方有做品牌织带的设计，很漂亮，而且这个松紧带很宽。但我现在身上穿的是 M 号，穿 S 号太紧了。然后 M 号我觉得宽度跟长度都刚刚好。对，然后它总共有三个颜色，有我身上的深灰色，然后还有就是很有质感这种，就是橙灵灰，然后跟黑色，最喜欢的黑色。这个我觉得有点难选呢，你们看一下，看这个好了，看一下从这个织带。就是我们这次新开发的品牌织带，这个材质呢，它的你看它是这种，看得出来哇，非常有质感哎，它是这种比较偏软垂坠感，然后软感雪纺的面料，然后重点是这个款式呢，它其实还有男装，就是男生也有出哦，而且男生穿起来很好看，我们在拍摄 model 照的时候觉得哇很帅，就是这个一定要买给老公或男友的。对，这有两个灰，这两个灰我觉得都还蛮好看的，就是黑色是最百搭之外，就是灰色也是可以选择，因为这次灰色也是这次 Moreal 的主打色，就是比较带灰阶的颜色。接下来我要介绍这个商品，我觉得就是这次的经典配件。这个配件我觉得一定要拿出去，你买回去大家就知道说哇，你要买这次跟杨丞琳联名的系列哦，因为这个款式其实是远远看。看它有多大，懂吗？嗯，这么大一个包包，这个包包应该就是我上身的大小了吧？超过我上身大小，是非常的大，就是一个品牌 Moreal 的提袋。
那这个品牌提袋呢，其实它非常有质感，给大家细看一下。它除了是厚棒的棉麻之外呢，是这种混麻纱之外，它这边外面也是用线条的刺绣去织成格纹格纹的形状，然后它在内里里面呢，它是做防水的，饮料倒了不用怕，就是里面是做防水的材质，然后我觉得非常有质感，其实是在它的肩带，它肩带是做这种宽肩带皮质的皮革材质，然后你背起来呢，它就是肩带刚好在你肩膀这边，完全不会不舒服。非常舒服，因为皮质是软的，然后非常很大，就可以装超多东西的。然后它在里面呢，它也有一个暗袋哦，然后也是皮质的。这边我觉得这空间非常的大哎。这个是我觉得印象会很深刻的单品，就是如果你很想要买件单品，怎么样的单品是最有记忆点的？我觉得就是这个包包了，一定要先把它加入购物车。好，接下来我就要来介绍，就是这次很美的饰品系列。我脸上这款小脸的眼镜，它是有点复古感，然后跟小个性的，总共有银色跟金色两个颜色。然后我身上戴的是银色，我觉得银色很百搭，然后金色又非常的复古，就这两个颜色，其实你们都可以去做选择。这个我觉得一路戴到秋冬都很好看。然后再来，我觉得比较特别是这次出了三款耳扣。那这三款耳扣，其实在我耳朵上已经戴了两款，就是这两款。对，我觉得因为三款耳扣你可以买两款，然后戴在一起，我觉得非常好看，就是这样有层次的感觉，然后故意戴成高低样子的。然后下面这一款是做的是就是这种不规则形状的，有点几何形的。这样戴起来，然后其实还有一款是比较女生一点点的，在我手上，线条感的这边，它戴起来就是比较女生，穿洋装也可以。我耳朵上的这个编织感的，然后以及的比较紧一点点，这个不规则形状的，这三个都很美。然后除了耳扣之外，还有饰品跟项链。礼拜一早上10点，记得一定要来官网逛一下哦。最重要，最后，我还要介绍一个非常好看的商品，是这次的经典款式。嗨，这次我们出了 More Real 计划，应该是跟之前比较不一样的，然后属于比较里面有个性，然后运动跟比较质感一点的东西，但也比较简单，然后日常一点的穿搭，然后我觉得是蛮好驾驭的，应该是大家都可以驾驭，然后也考虑到符合各种身形女孩。然后我自己首推的话就是这件裤子，这个的话就是我们来来回回修改非常非常非常多次的裤子。然后我自己很推的话，是因为我连在 model 在穿的时候，他们自己就说要包色，就是这两色，因为我只出了两色，黑色跟白色。那我自己私心呢是喜欢白色，然后我自己也会买了两色，因为我觉得白色非常非常的时髦。然后我现在打开这个给大家看，它就是宽腰的，这边这样，宽腰的。大家知道宽腰的话就是比较收腹，就是大家如果有小腹的话，就是它会比较包腹，因为它这个布料比较紧一点，所以它这边会把你的肚这边都收起来。然后它这边有做一个显瘦的剪裁，这边这样稍微有一点比较没有这么的直，就是有一点点的弧度，让你的臀线有一点修饰的效果。你们有可以看我们的社群的影片，还有整件制作的过程，就是我们有特殊的显瘦的剪裁，所以非常推荐大家买回去。然后下摆我们就做一个开叉，内敛的西装看你穿的不会整个这样爆开，因为它是有做重叠的，所以你们不会整个这样散开来。这种比较贴身的裤子啊，我们就帮大家做一个这个热转印，然后我们有放了一个 More Real 的，然后 XSSML， 然后比较特别是 XS 就是 for 我们这种小织女，我自己身高是150，然后小织女跟 S 号的差别在于 S 号跟 XS 的腰头是一样的，但是只有裤长不一样，就是所以就是长度的部分。因为有些人会觉得，那我自己是小织女啊，那我买了 S 号去改裤长就好了。那因为我们这次有版型有
稍微有剪裁不太一样，所以我们特别设计了 XS， 因为有你只要带回去修改，那个版型上都会跑掉，所以我们就帮 XS 还设计了一个比较小一点的，就是直接把你们缩小了，就是再回去也不用再修改了，所以我穿起来的话就是不会碰到地板的，所以刚刚好，所以 XS 女孩就是再也不用改裤长啊。然后我们这次也帮大家选这种银饰，不要局限于在银色配银色，我觉得大家可以选银色跟金色去配。然后因为耳扣呢是陈琳帮大家选的哦，就是耳扣啊，然后像戒指这种东西小饰品都是陈琳帮大家挑选的，所以大家可以这次可以好好把握这些饰品的东西，让然后因为耳扣是陈琳自己喜欢的东西，所以他选了好几个给你们这样。那不要忘了，明天晚上九点有很久违的新品预告直播，在我们的 FB 跟 IG， 然后也不要忘了要开启我们 YouTube 的小铃铛，然后发我们的 IG 跟 Facebook。每周一早上十点新品会上架哦，然后记得要来我们的官网逛一下哦，然后让 Follow 成为你生活中的美好配件。